老板，别这样看我！为什么喝这么多酒？原来你都不喝没办法。我还能怎么？可乐不？我跟你说，我本来就不太会开车，你还非得让我来接你，撞上了不管。没事，撞了那么幸运，忘我还有大房子。能的你，喝点酒什么都敢说。 谢谢大舅啊！恭喜，你以后别给我吐上去。多喝点，别喝那个臭脚，行吗，大哥？行。你这是脚气，你这是脚气。是吗？哎呀，哎呀，那些我跟你说了，不过生日，你别传，别说，你非得听我的。啥呀？告诉你很清楚，用液来吃你脚。哎，哎，说。我听你一下。 我跟你说，这个药你一件事喷4种，然后中途这么断药，被我洗里挖里，我都给你喷清洁一下，什么时候再传给我？都听你的。都听我的。你要多听我的，我现在就不用在这伺候你了。上去，我跟你说些有好处。你今天这么晚了，你有接我，又给我按摩了，对不对？不累，我心甘情愿。答应你。辛苦你了。不行。嗯。怎么了？我这个疼。 吃完饭甩了一下，这。想在你身边，不管有没有明天，所有守候着和与你相爱的季节。